在国外有这么一款软件，名为 Tinder。想要使用它，用户必须上传自己的脸部照片，随后便可以通过系统的推送，喜欢就往右滑，不喜欢就往左滑。如果对方也对你选择了喜欢，那么你们就配对成功，可以开始聊天。很多使用这款软件的用户都煞有其事地宣称是为了交朋友、扩大视野、得到帮助以及寻找真爱。但在你配对成功之前，软件能提供给你的信息只有性别、年龄、颜值，所以这款软件的真正作用大家都心知肚明。在这里要提醒各位要小心屏幕前的花言巧语，因为在2018年，一个日本女孩配对了一个美国男性，并和对方前往民宿后，她的身体被分为多段，丢弃在日本各地，用来展示配对照片的头颅更是全程被男子随身携带。这就是发生在2018年的日本大阪民宿分尸案。案件中的嫌疑人名为瓦西里耶维奇·拜拉克塔尔，出生在美国，时年26岁。他的生父是保加利亚人，母亲是乌克兰人。父母在他很小的时候就离婚了，之后母亲带着他远嫁美国，定居在德克萨斯州。几年后，母亲又与第二任丈夫离婚，带着他搬到了纽约长岛。也许是因为身世比较复杂，克塔尔几乎没有朋友。根据他的继父以及认识他的人回忆，克塔尔生性内向、安静腼腆、沉默寡言，喜欢一个人待着。2010年，克塔尔进入美国空军服役，按照规定，他要服满4年兵役，但不知为何，仅仅11个月后，他就离开部队，回到了长岛。退役后的克塔尔无所事事，没有固定工作，可看似平淡的生活中，却有一件事让克塔尔非常着迷，就是日本文化，尤其是日本女孩。他最大的梦想就是去日本生活，并娶一个日本女人做老婆。为此，他在退役后的几年时间里，每年都要去日本2到3次。仅在2017年这1年时间里，他就从香港、韩国转机前往日本多达4次以上。2018年1月，他再次带上行囊，从纽约飞到了大阪，并在日本获得了90天的签证，住进了大阪南波站附近的一家民宿。那么提到民宿，要说几句题外话，和此案也有些关系，也是给想去日本旅游的小伙伴提个醒。和大多数观光景点附近的居民区一样，随着民宿的流行，很多景区周边原本空置的房屋被一些公司或者个人租下进行改造，成了各种风格不同的民宿。虽然和正规的酒店相比，这类民宿没有成熟的安全措施，不提供客房服务，也没有正规的票据，但凭借着日料和温泉的结合、优秀的地理位置、较为低廉的价格以及无需入住登记、网上随时预约等优势，受到了大量旅行者的青睐。当然，这些优势注定此类民宿鱼龙混杂，你永远都不会知道住在你隔壁或者你楼下是不是变态或者逃犯。所以建议去日本旅游的小伙伴们还是要住正规的酒店。言归正传，在获得了90天的签证后，克塔尔并没有像普通游客一样向往日本的美食、温泉、景点和购物，而是立刻打开了 Tinder， 不断的右滑，开始寻找跟自己配对的女孩。在长相各异的女孩中，他唯一的要求就是对方一定要是日本女孩。作为白色皮肤的美国人，克塔尔的猎艳之旅非常顺利。根据软件的记录显示，从1月30日开始，克塔尔仅在2周的时间内成功配对大约30名日本女孩，其中10人和他线下见过面。事后，根据警方的调查，有5名女孩和克塔尔一同出现在几处民宿的电梯监控里。克塔尔被捕后表示，这些女孩全都和他发生了关系。他还说，自己的成功率之所以这么高，是因为在来日本之前，他在网上看到过这么一句话：只要你长着一张白人的脸，哪怕你和女孩聊皮卡丘，都能把这个女孩带回房间。不知道粉丝大大里有没有日本女孩？克塔尔说的是真的吗？时间来到2018年2月16日凌晨0点的时候，克塔尔带着一个穿着工作装的女孩，举止亲密地走进了一家民宿。女孩名为近藤早纪，时年27岁，中学毕业后考入了私立大学，大3时曾前往英国交换留学，说着一口流利的英语。大学毕业后进入了一家企业工作。根据她的同事回忆，早纪是一个热情活泼开朗的女孩，可能是去过英国留学，她经常在大街上给外国游客指路，甚至和他们一起吃个饭，一起去酒馆喝个酒。至于喝完酒后做了什么，同事并不知情。克塔尔和近藤早纪是几天前的2月13日通过 Tinder 配对成功的。通过几天的闲聊，克塔尔用查看对方登录位置的功能，大体掌握了早纪的居住地后，在2月15日晚上，他提出我要和你见面。由于才认识几天，早纪拒绝了他。
可克塔尔却说：“我知道了你家的位置，我现在就去你家找你。”早纪更加无法接受这个提议，实在拗不过克塔尔的他，只能提出下班后主动去找克塔尔。于是，在2月16日凌晨0点，两人见面后没多久，就举止亲昵地回到了克塔尔居住的民宿。而在进入民宿之前，早纪的手机就突然关机，从此没了消息。根据克塔尔的居住信息，他退房的时间是2月17日。案发后，警方在调查时发现16日白天这一整天的监控只有克塔尔独自外出，没有早纪离开民宿的记录，并且克塔尔一天内进出3次，每次都是空手出门，回来时提着塑料袋。被捕后，他亲口交代是先后前往几家商场和超市购买了菜刀、手锯、墨镜、帽子、口罩等等。在17日上午离开民宿时，他吃力地拖着一个很重的行李箱。在之后的5天时间里，他先后预定了京都山科和大阪的2处民宿。从民宿附近的监控画面中，警方发现克塔尔每次外出都把自己裹得严严实实，不但戴着口罩和帽子，还戴着墨镜遮挡眼睛，并且他每次外出都是前往人迹罕至的地点，而不是当地的观光景点。那么聪明的小伙伴肯定猜到克塔尔在干什么。被捕后，他向警方交代，在17日到21日这段时间里，他先后前往了京都的山科、宇治川、山崎、大阪的岛本町等地，伪装成游客的样子，伺机寻找小路前往树林深处或者是河滩边的灌木丛，将他用锯子和菜刀分解的近藤早纪的尸体丢在这些不易被人发现的地方。他唯一没有丢弃的是近藤早纪的头颅，是一颗没有被分割的完整的头颅，被他一直装在行李箱里，往返于大阪、京都、奈良。2月21日，克塔尔来到了大阪市西城区著名的贫民窟，在这里他找到了一间每天仅收1200日元的超廉价旅馆，大约是56.6元人民币。他将装有近藤早纪头颅的旅行箱丢弃在房间，并在屋内放置了大量的空气清新剂，以此来掩盖头颅腐败的臭味。随后逃往了下一站奈良。与此同时，近藤早纪的失踪引起了身边人的怀疑。由于他独自生活在公司提供的宿舍，所以家里人并不知道他失踪了。公司也是因为他连续2天的缺勤，去宿舍查看发现没有居住的痕迹后，判断近藤早纪很可能出了意外，于是立刻通报了警方。警方的调查过程也并不复杂，因为近藤早纪在和克塔尔约会前，曾给朋友发信息说自己要去见外国网友 J。J 是克塔尔在网络上的昵称。警方在得知此消息后，立刻通知各辖区警署，对街上形迹可疑的外国人进行业务质询。业务质询是日本警方的专业术语，比如你在日本旅游时，突然被叫住或者见到有人被警方拦下，并查看你的口袋和行李，还有你的个人证件，这都是业务质询。这个行为不仅仅针对外国游客，是随机抽查的。2月22日下午，奈良警方在巡查时看到了把自己裹得严严实实、行色匆忙的克塔尔，于是将其拦下盘问。克塔尔原本想用英语难倒警方，让警方放他离开，但其中一名警员正好在美国长大，用流利的英语和他交流，并在翻看了他的护照后，询问克塔尔最近居住的民宿地址。做贼心虚的克塔尔闪烁其词，随即被带回了警署。很快他就顶不住警方的压力，将所有细节全盘托出。16日凌晨，两人在进入民宿前，克塔尔提议将手机关机，这样可以更好地享受二人世界，并主动拿出手机关了机。毫无防备的近藤早纪也只好照做。进入民宿步入正题后，克塔尔说要玩一下刺激的，提出想要掐住近藤早纪的脖子。克塔尔告诉警方，近藤早纪没有反对，同意了他的请求。于是他先是用手掐，随后又拿来捆窗帘的绳子，紧紧地勒在近藤早纪的脖子上。等他回过神的时候，近藤早纪已经窒息身亡。为了掩盖自己的罪行，从隔天上午开始，克塔尔便购买了工具，并分割了尸体。18日，他将近藤早纪的脚和小腿扔在了京都山科区的河岸草丛里。19日，在宇治川丢弃了大腿。20日，在山体的竹林中丢弃了躯干。21日，先将剩余的部分扔在了大阪岛本町的河岸边，再去贫民窟廉价民宿将装有头颅的行李箱丢弃在房间里。而为了避免被警方调查手机，他还卸载了手机上的 Tinder 软件。22日，在被警方业务质询时，他正在浏览隔天前往美国的机票。也就是说，如果警方没能在当天恰好碰到克塔尔，那么他将踏上返回美国的飞机，从此远走高飞。
24日，警方在廉价旅馆找到了近藤早纪已经腐败的头颅。在经过尸检后，神户市检察院对克塔尔提起了上诉。在法庭上，克塔尔表示这是一个意外，他并没有想要杀害近藤早纪，但承认之后为了掩盖罪行的所作所为。检方结合勒死近藤早纪的绳子是捆绑窗帘的，用来分尸的工具也是后来买的，并且抛尸的过程很仓促，确实找不到可以证明克塔尔蓄意谋杀的证据，因此克塔尔的行为被定义为伤害致死。2019年1月15日，检方提出克塔尔冷酷无情，明知勒住颈部很可能对受害人造成严重的伤害，甚至是窒息死亡，却依然实施了这种行为。之后为了掩盖罪行，更是丧心病狂地对尸体进行了分解。鉴于这些行为，检方以伤害致死、破坏尸体、抛弃尸体等罪名，要求判罚克塔尔14年监禁。克塔尔没有提起上诉。2019年1月22日，神户市地方法院对此案进行一审判决。克塔尔对罪行供认不讳，认罪态度良好。考虑到他没有任何犯罪记录，确实是初犯，并且此案是偶发事件，不具备代表性，因此法庭决定从轻发落，最终判罚克塔尔8年监禁。神户检察院和克塔尔均没有提起上诉。那么对于此案以及判罚，各位是否有什么看法呢？有句话叫一个巴掌拍不响，仅仅认识几天就跟人见面，并去到不用登记身份的民宿，从这个角度出发，近藤早纪对自己是不够负责的。当然，夺人性命的克塔尔是罪恶的。我个人认为8年太少了，被害人的家属失去了亲人，凶手只需要付出8年的时间。要知道，克塔尔才26岁，8年后还正值壮年，依然可以享受剩余的人生。可近藤早纪连全尸都没有剩下。而想要避免这种悲剧，作为女性一定要洁身自好，男性则要控制自己，因为有些错误你一旦犯下，将没有悔改的机会。那么以上这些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制作不易，记得点关注、转发，我是小杨哥，我们下次见，拜拜。